有朋友留言说，想看如何给 3D 打印机做大保养。保养机器得挑时间，中午最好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常言说得好嘛，早晚会出事儿。大家好，我是逍遥散会大侠刘布，欢迎收看从零开始 3D 打印入门到精通实战指南。今天呢，就给咱们的 3D 打印机来一套全套 SPA， 养机1000日，用机1时。本期视频主要包括3步：清洁、润滑和检查。全程以拓竹 A1 为例，手把手教你做全套保养。有个地方 90% 的用户容易被忽视，最后呢还会告诉你哪些地方千万注意，建议看到最后。轨道是 3D 打印机中影响使用寿命和精度的最重要因素。如果长期不保养，阻力一大，会造成丢布、打印层纹明显、严重异响，时间长了磨损加速，打印质量直线下降甚至罢工。保养很简单，只需3步，跟做 SPA 一个道理，洗澡、抹身体乳、体检3步搞定。哥，办 VIP 卡不？不办卡不充值。第一步呢，肯定是先洗澡，洗白白。操作前记得断电，然后把打印板取下来，避免弄脏。然后用无尘布把 X 轴线轨擦干净，注意检查凹槽里是否有异物，比如耗材碎屑、猫毛啥的，这也是我封箱的主要原因。这里需要注意的是，千万别用纸巾、卫生纸啥的哈，因为那玩意儿掉碎屑会添乱。我推荐用无尘布，很便宜，几块钱一沓，还可以擦手机或者眼镜啥的，不用买太大块的。第二步，抹身体乳。这步最容易搞混，还是来再复习一下。A1 的迪卡尔坐标运动系统，中间横梁是 X 轴，两侧上下双丝杆结构是 Z 轴。打印板的热床，我认为它也可以叫热炕，炕的下面才是 Y 轴。将热床推到紧前头，把这个塑料盖拿下来。就能看到导轨，然后把杂物用镊子夹出来，有吸尘器吸一遍效果更好。A1 随即带2瓶润滑油纸，润滑油滴到 X 轴线轨上，用手移动工具头，让润滑油均匀分布。Y 轴导轨同理。滴上润滑油，用油瓶的尾部将润滑油均匀涂抹在钢轴的整个圆弧面上。然后来回推拉热床，使润滑油均匀分布即可。然后记得把热床下面的塑料盖板扣好，用无尘布喷上酒精，把污渍擦干净。一定要记住，润滑纸是给带螺纹的 Z 轴丝杆用的。X 轴和 Y 轴的线轨严禁用润滑纸，油脂容易沾灰，造成卡阻，反而加速磨损。这些轴记不住也没关系，你只要记住光滑表面用油，带螺纹的用纸就 OK。然后开机操作屏幕手动来回移动轴几次就可以了。保养周期是 X 和 Y 轴导轨每个月来一次， Z 轴这些丝杆3个月整一回就行。对了，WD-40蓝罐那个拓竹官方说可以替代随机润滑油，但得喷在无尘布上再涂，别直接往机器上喷哈。X 轴和 Y 轴的舵轮在这几个位置。官方推荐3个月滴1滴润滑油，我的经验是没异响不用滴，因为滴到旁边的皮带会存在隐患，滴到花花草草就更不好了哈。第3步，体检，这步要查的东西多，咱挨个来。先说风扇，工具头处配备了2个风扇，分别是热端风扇、部件冷却风扇。这个部件冷却风扇因为位置比较隐蔽，很可能被忽视，而且非常容易藏毛纳垢。虽然官方推荐用吹气球，我觉得这玩意儿很难把风扇叶片和散热片上的灰吹干净，
对于新手小白，2个风扇也没必要拆下来清理。我推荐先用镊子夹出杂物，可以用手指轻轻旋转扇叶。清理热端风扇的时候，打开前盖，夹出杂物，然后用棉签蘸上酒精擦拭干净就可以啦。打印板的清洁呢，之前那期视频专门讲过，没看过的可以去翻翻，这里就不重复了。A1 在热床一角装有擦盆嘴的胶条，经常查看一下，如果损坏或变形了就得换。好消息是 A1 新机会随机附带一个备用的，翻翻你的备件包，可能一直在那吃灰呢。最后说土料组件，检查一下有没有残余耗材卡在里面，有的话用镊子夹出来。关于挤出机、热端、进料霍尔板，以后视频会讲。算笔账，无尘布几块钱一沓，还能水洗重复用。润滑油随机自带，保养一次成本不到1块钱，等机器罢工了再修，花的可不止1块钱呀。磨刀不误打印工，保养完是不是感脚噪音变小了，层纹也淡了，打印质量明显提升？但有个地方别手欠哈，皮带张紧。A1 靠 HMS 系统自动检测，没提示就别动。用机器自带的内6角扳手条，知道有这回事就行，出问题再说。还有就是润滑别贪多，薄薄一层就行，多了粘灰跟不保养一个效果。好了，这才是真正的全套保养，里外都通透了。现在的 A1 骨骼惊奇又能为你无怨无悔的打工了。每个月抽几分钟宠爱它一下，它能陪你天荒地老。评论区扣个1哈，让我看看有多少人的机器从来没保养过。很多朋友抱怨 A1 自带的照明小 LED 灯比萤火虫亮不了多少，风箱安装照明还得考虑布线接电源啥的。下期给你看我是怎么解决这个问题的，如何正确的给 3D 打印机装个手机能控制的灯，请耐心等待，我们不见不散，拜拜。